主上帝，阮搁一遍谦卑伫你的面前来祈祷，愿你的圣神搁一遍进入阮的心，对阮来讲话，对阮会当互你搁一摆，家己唱问，无论是听的甲讲的，拢会当得到造就，得到利益。阮的祈祷，互靠这所有名求。院长咱就是牧长同工，咱主内兄弟姊妹大家平安。真欢喜咱大家做伙伫遮是。 要来参与一个互上帝呼召，愿意受到主来采用的一个罗卜桂林传道书的项目的这个就任的仪式啦吼。因为拄好是担任咱中寮教会社会议长的缘故啦吼，所以我今仔日受派爱入这个聚会内底爱来分享主的信息安尼啦吼。事前我调解参详过啦吼，讲唔好讲伤长安尼啦吼。 因为惊捌倒来的囡仔会治疗掉啦吼，一直紧，逐个到时阵我看阮太太安尼嘛，伊就嘛话恁甲做伙安尼，我就感觉其实我讲唔对安尼啦吼。今仔日特别是用这个约书亚的这个经文来互相勉励。啥人要选这个约书亚记呢？因为其实约书亚记内底有足侪特色甲咱这个服侍者有相像的这个背景啦吼。 当时摩西带领以色列人进入出埃及，入旷野。摩西了后，带领以色列人进入迦南地上主要的这个人物，就是算这个约书亚本人吼。约书亚原本的名叫做何西阿，去迦南地做探子的时阵，摩西改名做约书亚。约书亚意思就是上帝的拯救，上帝是拯救。咱看到今仔日的这个经文，咱阁看到一个约书亚伊。 面对着一个身份的一个转变甲认定，对以色列人来讲，伊原本是一个受带领的，是一个跟随的人。到了今仔日的时阵，上帝拣调伊，要来成做一个受带领人的，要变成一个领袖，就是今仔日这个经文的背景。所以主上帝伫选立这个所在，特别对伊讲，你着勇敢壮大。 而且这个勇敢壮大一再不断的重复，所以咱会当看出这是一个真简单的事工啦吼。所以真正需要勇敢，真正需要壮大这个事。所以实际上咱常常面对着无共款的这个身份的转变、身份的变化，常常伫这个变化顶面，有时啊咱若调整了无好的时阵，互咱非常的困扰安尼啦吼。实际上我相信牛团队嘛是安尼啦吼。当来教会的时阵。 因为我迄个时阵还佫传道，所以伊还佫是新学生，所以人称呼伊做传道牛。过无偌久了后，一冬了后，伊新学伊毕业了后，伊就对传道牛变牛传道。过牛传道了后，伊佫过年半，佫变红木做牧师啊。所以人就开始称呼伊做牧师牛。过一冬了后，即摆话伊要红木嘛，所以等下话有人要称呼你牛牧师。等下。 这个过程，我嘛一直咧好奇一项事啦吼，拢有人拢称呼伊牧师牛，牧师牛。奇怪，我是拢想讲，哪会拢无人叫我师长安尼啦吼？因为这才是，我感觉这才是一个性别公义的一个态度啦吼。特别咱牛牧师，等下牛牧师佫是性别公益部的部员啦吼，所以以后咱若逐个人叫伊牧师牛的时阵，会记你叫我师长安尼啦吼。 事实上，咱伫家庭顶面，咱嘛有无共款的即个生活、即个变化啦吼。咱特别，咱原本是对无共款的所在，结婚做伙，原本是两个人真快乐的生活，即摆嘛是真快乐啦吼。但是了后无共款，佫有加一个囡仔的出世，可能开始要变成爸爸妈妈的身份。所以头有人甲我讲，会记甲大家提醒者，等下若花手麻烦伤大啦，因为即摆有生理期7个月安尼啦吼，可能惊迄个囡仔头壳顶以后有一个印记安尼款。咱面对每一个身份的变化，咱拢面对足侪所在爱调整，足侪所在，因为每一个身份咱拢有无共款的期待。 对团队有团队的期待，对牧师有牧师的期待，对团队牛有团队牛的期待，对牧师牛有牧师牛的期待，每一个期待拢无共款。对一个爸爸妈妈嘛是安尼，因嘛是无共款的期待。所以特别圣经讲，你着勇敢壮大，你着勇敢壮大。当然，伫遮讲的勇敢壮大，毋是迄种查甫囡仔跋倒去拄仔咧靠热的时阵，然后大人就甲讲我靠爱勇敢。唔
是即款的勇敢重大，嘛毋是迄款讲，当咱决定讲要入中寮学师时阵，其实咱民团队足惊迄个拉力啊，足惊神人啊遮个物件，所以你着勇敢重大以后，拢毋好惊安尼。嘛毋是讲我足惊交抓以后，就拢毋好惊安尼。嘛毋是讲，即种勇敢重大，嘛毋是讲迄种，不管什么代志，反正上帝我靠，咱着冲啊安尼，迄叫做匹夫之勇，迄毋是真正的勇敢重大，迄毋是。无经过任何的思考，冲啊！唔免惊，只要信啊！迄是一个冲动的勇敢，迄毋是真正的勇敢。所以上咱看到今仔日的经文内底讲到勇敢重大的时阵，当上帝甲主约书亚咧讲勇敢重大的时阵，有提起几个条件。一句话来讲，咱必须要确定咱是伫即款的情形下面的时阵，咱自然就当勇敢重大。圣经伫第6节、第7节、第9节的时阵，拢总提起3解勇敢重大。这3解分别对应的就是：第一，上帝的应允，上帝捌应允过；过来，第二是遵行上帝所吩咐摩西的律法；第三就是属耶和华上帝要甲约书亚同在。这是对应3节的这个勇敢重大的前提甲条件。所以，第三咱来看，第一个就是耶和华上帝的应允。主上帝亲身对约书亚讲：“你会当通勇敢重大，因为这是我主耶和华上帝本身早就捌答应过以色列人。那安尼，我耶和华上帝，我就一定会遵守这个话，因为这是我应允过的代志。但是讲约书亚有一个中心的思想，大概就是这个，就是上帝一定会完成的应允。对创世纪以来，看过经过亚伯拉罕。以撒、雅各，到离约瑟进入埃及，到离摩西出离埃及，到离今仔日要进入迦南地的时阵，拢是因为上帝捌甲亚伯拉罕，迄个时阵还佫叫做亚伯兰所誓约的一个部分，迄是上帝所捌应允的一个。因为到耶和华要进入这个流年甲美的一个所在，这个约嘛是相对的。当主上帝坚守伊的约应允的时阵，咱嘛爱坚守伫咱的信仰内底，诚做主上帝的子民甲服侍者。像是这也是咧提醒诚做服侍者的咱。如今咱因为咱对主上帝迄边领受部分的恩典，也就有部分的权柄。这个权柄是要去完成主上帝的旨意。换一句话来讲，无会顶面，毋是讲咱想要爱去做啥，咱会当复兴教会，哇，真大人、真侪人来聚会，安尼就是代表上帝互咱的做，不一定是安尼。咱敢有详细去听到上帝爱咱做啥物？咱敢有详细去听到主上帝的旨意到底是啥物？上帝的应允到底是啥物？咱伫这所在伫学会的时阵，咱着努力去找找。咱的目的是去完成上帝的应允，毋是要建立咱个人真大的一个功能。我相信培灵团队伫即几年的牧会经验内底，你确实已经有经过这个解，主上帝亲身动工的一个感动。在咱人的眼光，咱拢会讲无可能啦，迄中寮教会人较少，可能啥物服侍做袂起来啦。但是你会当发现，当咱人每一摆想要去完成上帝的应允的时阵，上帝就甲所有的条件。不管是人，不管是资源，不管是设备，只要是咱想要做，只要是上帝爱咱做，咱若愿意去做的时阵，咱就看到上帝把所有的条件拢办个交好交接。上帝的应允，第一个提醒就是爱勇敢壮大去完成上帝的应允的需要。再来是会当勇敢壮大的条件，第二是爱遵守。主上帝所吩咐摩西一切的律例甲律法，这当然毋是叫咱诚做一个法利赛人，逐工摕着法规讲，你这毋对，你遐毋对，你遐袂使，你遐袂使。当然毋是这个意思。咱诚做一个逐工去讲纠正，逐工去讲对与毋对，指出人的错误，毋是咧讲着人别人的毋对，你是咧讲着强调着咱家己。咱要主要说伫新约内底也特别提醒咱来彼此相听，然后去听这个世界。然后去听这个社区，我想这也是特别要甲牛团队要伫遮丰富做一个宣教牧师的一个原因啦吼。咱参像足侪教会咧丰富牧的时阵，拢爱奉教育牧师，或者是关怀牧师啦吼。并毋是讲惊甲奉做关怀、甲奉做教育了，拢一直咧关怀主任牧师、教育主任牧师安尼尔，毋是安尼的关顾啦。
嘛毋是讲特别要甲风去做迄个宣教牧师，特别派去外口安尼，卖主任牧师身躯比上好安尼吼，拢毋是即个意思。要讲这宣教牧师，是因为咱教会着定位伫一个社区宣教的教会，咱要用即个社区来宣教。其实领团队的服侍拢伫咱中寮教会啦，毋是讲宣教了后就要出去安尼啦吼。啊，所以特别咱是咱中寮教会的教会定位需要一个社区宣教一个事工。伫即个社区内底，咱做伙分享主上帝的听，做伙分享主上帝的恩典。我相信这是咱中寮教会即几年来非常努力的一个区域。虽然咱的人数无介济，虽然咱做的是非常有限，但是咱伫主上帝即个大使命内底，就是去普天的传，互万百姓来真做伊的学生。咱是努力跟努力，努力跟努力的一个。主耶稣无讲，爱恁去传，然后30人教会以下免做。主耶稣只有讲你去传。所以中寮教会伊有个安尼的心情，也要将领团队将来分做宣教牧师，是因为你伫中寮这个所在，真做一个福音讲传的一个所在。所以我相信这是主上帝互咱中寮一个上重要的命令，就是去听。虽然听到这个立场的时阵，最后是主上帝要讲，你着勇敢做。最后也是上重要的，经文讲，主上帝要甲约书亚同在，主上帝要甲约书亚亲身甲伊同在，甲伊伫地。是当咱目标是完成主上帝的事工的时阵，而且遵守伊的律法来行的时阵，上主要阁有一个上大的恩典，就是主上帝要亲身甲咱同在。这是咱会当勇敢壮大的一个上大的原因。当以色列人进入迦南地咧征战的时阵，面对所有的敌人，拢是比因更较悬、比因更较大丛、比因更较弱、比因更较强的敌人。但是因进入迦南地，和因咧征战。事实上，这个背后咧征战的本身，就是主上帝的本身。咱看过这个，当因进入迦南地第一个新约，就是西7摆亚利哥城的新约。是主上帝亲身带领以色列人进入，所以伫安尼来讲的时阵，当主上帝甲咱同在的时阵，在伊就无困难的事，就无可能的事。咱真做服侍者，咱常常伫逐种无共款的压力顶面来咧服侍，咱常常拢会讲，是安怎上帝咧竞选咱呢？奇怪，论才能，咱也比袂过什么人；论能力，咱也比袂过什么人；论咱的外貌。你上水啊吼！但是啥物上帝咧竞选，咱来成做伊的工作，这就是一个恩典敢毋是？因为这是有一个机会，互咱会当参与伫主上帝的同在，互咱会当参与伫主上帝的同在，这款恩典是咱所需的，并不是伊一定需要这个工人，是咱一定需要这个上帝。所以这是一个上帝上大的应允，就是我要甲你三个同在。特别另外，当我每一届来参加这个牧者的这个就任或者是封国的仪式的时阵吼，我上感动的部分，就是讲通常拢是咱的这个仪式进行咧进行的时阵，有一个过程是爱所有教会兄弟姊妹做伙爱徛在这个礼拜堂内底，做伙当誓约。伫咧誓约的时阵，是要伫上帝面前誓约讲。我们要听候这个牧者的领导，然后要来用心来经营这间教会。这是我感觉上感动的一个所在，因为这就是一个同在。咱要伫遮共同来努力，咱要伫中寮做伙为着上帝国来拍拼。这是一个信徒的同在，一个真好的一个进步。虽然去年我伫遮风雨的时候，我唔敢往头看后壁到底有啥物人徛起来无安尼啦吼，但是我知影。我也相信，一定有一群信徒是徛伫咱的背后。我相信今仔日嘛是同款，有一群信徒，有一群关心福音团队，但是福音牧师的人徛伫恁的背后，咧不断咧为你祈祷，不断为你支持，不断咧甲你鼓励。我相信这拢会成做你服侍顶面上大的鼓励甲帮助。总是这个上大这个支持力量。就是主上帝亲身来与咱同在。咱也知影，伫中寮伫这60几年来的这个所在，是靠着足侪愿意顺趁这个旨意来到遮服侍的人，真侪人伫遮野种、栽种、压水，咱今仔会当伫遮努力，
是因为咱也参与伫即个同在内底，为着主上帝事工的同在。所以今仔日即个传承的责任，会要继续伫即个牛团队，就是等下即个牛牧师的即个牧会生涯继续中来延续。你着勇敢做担，因为主要哈要甲你同在，咱三竿头来伫倒。主上帝，阮搁一遍伫你的面前，也伫着阮祈祷。主愿知，阮受你呼召，是因为你疼阮。主愿感谢你，主感谢你捌应允阮，阮会当伫你的面前勇敢做到。因为阮知，我无论伫你的面前，阮去完成你的旨意，阮遵守你的律法，阮享受你的同在时，阮会当伫即个所在勇敢做到。主求你搁一遍来调整阮的眼光，是主性来仰望你，会当互阮听探主你对阮的呼召，你对阮所摆列的意向，也会当互阮正向这三工努力来去完成，会当互阮徛起伫即个所在，每日享受主你上帝的临在。愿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的名。